有船哈哈是渔村，他载了那他不帮我，渔村好。他们龙舟都在那个溪河里边，一个队伍他可能就是有点操作失误，那个龙舟就是有点那个往侧面倒，然后就一下子翻过去就扣过来了。有很多人掉到水里面啊，然后就是有很多人去救嘛。那个地方就是我们这边溪河，叫做溪河，然后人都会划龙舟啊。他们就是下面村里面的人都会组织来参加嘛。有一个比较严重啊，就上来的时候就是喊他们的不应了。